达拉曼机场要去飞机耶。你看这边的那个祈祷式的 logo 不一样，它是星月跟那个十字架，所以就是你基督教或者是清真寺，它都有一个空间。它有分成男生跟女生，反正男女都一样，都会有一个地方先让你洗脚洗手，因为他们进清真寺前都要先做净身的动作。来哦，第一次试跳，不会吧？不下来我都没意见，不要踩我就好了。快点，你可以脚再先跨出来，然后踩着。一个师傅就直接掉下去了。不会啊。快看！他说手不要张开。嗯，当然不要了，不要张开啊。对，一下这边打刀。快点，快点！哈哈。三、二、一。跳水初体验。今天我们很狼狈。好紧张啊！不会，就正常吃而已。我今天经过一天的那个跳岛，非常饿，然后吃到这么好吃的，感觉很满足。真的。
讲，这个就是从刚刚那个陶罐里面敲出来的。它为什么用陶罐弄会特别好吃？因为它陶罐可以均匀受热，然后整个在热气在里面对流，所以每一块肉就会特别特别的软，特别的嫩。哇、哦，超好吃！再讲一下再。我已经讲出来更好吃。嗯，真的。再说一点。就这样的肉会每一块都非常非常软嫩，而且它这是羊肉，然后完全没有腥味，每一块都非常非常软，然后里面的茄丁也都非常的嫩。你看这个陶罐，它就神奇之处就在这边。为什么可以这么好吃的秘诀就在这里？那这上面是什么？这是面包，防烫用。我以前拿面包当手把。哇！你就知道面包多便宜。其实这也是我第一次看到啊，这么酷的百奇专车。这是。说的很有道理啊。对啊，它是把一坨面粉敲上去。嗯。那不很饱 ？Good。Yeah, very good.Show me the link. This video check yours. 这真的不错，这个。你觉得这沙拉怎么样？嗯，感觉很清爽，口感没有多余的佐料，感觉就是很简单的原味。嗯，地中海，因为它只要食材保证新鲜的话，就很好吃。其实需要更多的，没什么油味，我觉得。嗯。这超清爽的，嗯，爽搭肉超搭，对。嗯，很健康的地中海食，加点柠檬汁，嗯，更爽口，专业。你们喝啤酒是这样的吗？一直喝。我都是小口小随意吧，对啊。This year's most famous food. OK， 他们这个不要了吧？自然，这个吗？那个黑胡椒吧，我们大家就一起动手，做很漂亮。来，我们的切蛋糕，活到霍霍像猪羊，真的。哎，这是这个是羊，这是你的。我形象差着一起。哎，这肉其实很哇，你看一切就开了，哎，这肉好软哦。哇，这超软的，你看它一化就整个化下来了。这是这间店的招牌菜。哇，这是哇，这真是很美耶，这是整块下来。哇，让我来尝尝。蕾吸一口的那个是最比较夸张一点。对，这个手势没错，我学起来了。对，啊、我现在这就故意夹了一块有肉，然后还有要蘸那个 sauce。嗯，真的超软的，天哪！那是我吃过最软的羊肉。我也是。几颗星？如果满分是五颗，我给他五颗星。哇，这么快！真的很软，很好吃哎。转圈圈，转圈圈，喷花撒花花。嗯，很好吃，转圈就是开心到转圈。到今天是我们来的第16天，然后我已经开始拉肚子。可是因为刚刚他们在切那个羊肉的时候实在太美味，我根本什么东西都没有要吃，我觉得我对不起我的屁股。可以再来两份吗？我跟朱灿拉肚子也要吃这个，你知道吗？不一样的。啊，值得，值得，真的，跟屁股说对不起，对，跟屁股说对不起。然后这个椅子像百宝箱一样，你看这个椅子，有没有像百宝箱？哎，里面可以藏东西，真的是一个百宝箱哎，百宝箱椅子不错，哇，好酷哦！来喽！耶，我们这次终于成功的得到。接驳车啊，我们还有自己私人的一台宾士小车车，你看超礼宾的耶！哇塞，第一次坐这样子的车哎，超狂的，有够屌！等一下再来问饭店老板，是不是他们都用这样子高级的车接送客人？嗯哼，好，谢谢客人，拜拜。一上车就付水，太棒了！现在怎么样？现在他要带我们到我们的饭店去。哇，这里感觉好热闹哦！这里感觉真的就是很南方的感觉。旁边就是海滩。
那下面就是一个很公开的一个餐厅，三共比耶君餐厅，还好吧？没有了。这里。只会查开超小，他说 diamond 的啊，钻石机房，你钻房，真的，那不就一开始就没锁吗？对，哇，超屌，房间里面有一个超级无敌大浴缸，好酷哦，天哪，超级大哎，这边是房景。我们这里有两面的景观，哇天哪，当白天可以边泡澡边欣赏外面的风景，哎，好有情调哦。这个窗帘要怎么拉开？那边是码头，哇，这白天应该蛮美的。虽然说没有整大片的海景，可是我们可以看到一角的码头。那先介绍我们对面这间汤姆餐厅 ，Melba，Evans， 哈哈 ，Kimbias 的 ，Kimbias 是 Kimbias， 嗯，好酷哦！它这里有中文的那个字，因为这边还蛮多就是华人来的。家庭餐馆，妈妈是厨师，儿子是服务生，女儿负责倒饮料，爸爸负责收钱，好有趣哦！他就是儿子。超好玩的，我们远远的就从那边看到这边很有趣的装饰了，开到晚上12点。新街面的店，哦，你看他们还有中文的菜单哎，这是简体字。看看菜单，有点深。这里真的蛮多华人的，嗯，好，我们明天来吃。